女孩意外捡到了一只神秘的鸟蛋。正当女孩考虑要不要将它做成蛋挞时，突发灵感的她将这枚鸟蛋放在了手机的灯光上进行检测。最终，女孩做了一个出乎所有人意料的决定。女孩斥巨资购买了一个孵化器，并小心翼翼地将这枚鸟蛋给放到了孵化器里进行孵化。当科学走进现实，女孩也轻而易举地在孵化器里见到了神奇的一幕。被孵化的小家伙嗷嗷直叫，女孩把它捧在手心仔细观察，她发现这只刚出生的小家伙竟然还没有一枚硬币大。女孩小心翼翼地把它转移到托盘内，然后用手托举着进行投喂。看得出来，女孩投喂这只小家伙是非常用心。几天后，小家伙身上少许的绒毛开始脱落，这让女孩有些坐卧不安。明明自己已经很用心了，可这只小家伙的情况看着却有些糟糕。它的脖子肿胀得比脑袋都大，吓得女孩也不敢投喂它了。更离谱的是，不久后小家伙嘴角居然长出了许多彩虹色的珍珠。小家伙浮肿的情况依然存在，女孩在投喂它时内心也是忐忑不安。万一因为自己的一个不小心导致它一命呜呼，那自己岂不是成了千古罪人？所以女子投喂这只小家伙也开始变得格外谨慎。满月后的小家伙张开嘴巴，女孩看见它满嘴都是奇奇怪怪的斑点，这到底是什么玩意儿？在女孩的细心呵护之下，它的身上也很快长出了羽毛，而且它的模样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成年后，它的颜值更是美得没边。被女孩所孵化的小家伙并没有让她失望，它在女孩家悄悄产下一窝蛋，并且孵化成型了。女孩轻车熟路地将这些幼崽拿着手心，并逐一进行投喂。几只嗷嗷待哺的小家伙可能吃了，吃饱喝足后摇头晃脑的，好像还挺嗨皮。只是它们的皮肤个个都是透亮透亮的，真担心女孩一个不小心把它们的皮肤给戳破了。一群小家伙在获取到大量的食物后，它们的模样也很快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唯独没有变的就是它们张大嘴巴那满嘴彩色的斑点，让女孩多次陷入沉思。必定目前它们的爸爸妈妈嘴巴可不是这样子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窝幼崽也在一天天长大，女子也早已迫不及待地迎接它们成年后的样子。如今这窝幼鸟已经被女孩给养大，五颜六色的羽毛属实让人看得眼花缭乱。它们待在女子家的小院里，时而飞翔，时而嬉戏，时而站在枝头高歌，这美景仿佛在画中游一样。从忐忑不安的托举投喂，到满心欢喜的聆听满院欢歌，女孩的坚守让生命完成了最美的逆袭。这个故事也在诉说着给予生命信任与时间，它定会回馈你意想不到的经验。